2017新店西游记主活动11月4号5号将在碧潭东岸广场热闹登场。当天除了有社区图鉴、14张地图周游等系列社区活动成果展现，另外还有舞台表演、街头艺人以及静态的创意市集等丰富内容，欢迎民众一起来认识不一样的新店。极限创诗工作坊以摇滚乐风唱出新店居民共同创作的诗词《微笑走七张》，为11月4号5号的新店西游记活动热闹开场。新北市文化局副局长余文表示，新店西游记今年透过整合地方资源，串联新店的社区、艺术家、诗人、创作歌手等等，将展现新店不一样的文化特色。今天这样的新店这样的一个活动连续三年，我觉得真的是表现了真正的社会企划的这样的一个精神。那我想除了我们新店的生活品质我觉得也很棒，那还有在地社区为在地社区记录这么多的文史，那我想这都是非常珍贵的瑰宝。碧潭其实以前是很多诗人会在那边乘坐的画舫，然后在那边吟诗的一个场域。那当然碧潭也是这个恋人的圣地啊，那我们希望说结合这一些文化艺术的元素，让碧潭呢，这个我们的朋友来到碧潭之后呢，除了可以走走吊桥，然后坐坐天鹅船之外，也还可以沿着渡口往上溯源，因为整个新店溪的这个人文史迹是非常丰富的。延续去年绘制出14幅社区地图，今年新店西游记更从平面延伸到立体场景，发展了导览体验、桌游游戏等多项活动，要让更多人看见新店多元的景观风貌与人文历史。新店西游记11月4号5号两天将在碧潭东岸登场，现场除了安排动态的社区嘉年华、舞台表演，还有静态的创意市集、主题展览等内容，保证让民众耳目一新。记者陈明、郑门奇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